希望大家都喜欢这首歌哈。
来，手了来，小蜜瓜。哦，这首歌呢是陈淑玉的一首歌哦，在新加坡呢，他是因为叫朋友带了琥珀来新加坡，叫我弟唱唱他的这一首新歌哦，是第一次在新加坡唱，就是跟他们的对哦，喜力难保。来，陈淑玉的一首歌曲，让您来一起来欣赏，男人。Peace.